爱与了线，爱离人有缘，梦被谁点燃？人在火中间。躲进夜晚，漆还没下完，月正好闪眩，心正好疲倦。忘记最简单，合上窗帘，让自己失眠，绝不闭上眼。罢了罢了，断就断，彼此不再牵连。谁说不见再不见，哪怕只看一眼。罢了罢了，变就变，早把寂寞习惯。谁说不见再不见，就别说抱歉，我走了。明月心，从今以后，你自由了。是你啊，明月心不在。我不是来找他的，我是来找你的。这么说，你都知道了？我知道什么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一阵子我发现明月心为你伤透了脑筋，整个人变得憔悴，不再有生气。我这个朋友在一旁实在看不下去了。我是个浪子，本就不该属于任何人、任何地方。时候到了，该离开的时候，我就会离开的。心在哪里，人就属于哪里，就算是个浪子也不例外。而且，就算是个浪子，也有谈感情的权利。我只怕是有心无力了，谈起感情来，我怕只会伤害了对方。傅红雪，我一向尊重你是个大侠，是个君子，但是我没有想到，你对感情却这么懦弱。我的武功已废，人生已残，我早已不是个大侠了。虽然大侠做不成了，君子有成人之美这件事，我想我还是能够做到的。君子有成人之美，成谁之美？明月心是个好女孩，她应该跟她自己喜欢的男人在一起，才能得到真正的幸福，知道吗？既然你了解这个道理，那你应该知道她喜欢的人是你，为什么你还要离开呢？你是跟我装傻，还是真不知道？明月心虽然嘴上不说，可是我心里比谁都清楚，她的心不在我身上。从我第一次看到你跟她一起出现的时候，我心里就明白了，女人只有跟自己喜欢的男人在一起的时候，她的心情才是愉快的，笑容才是灿烂的。她跟我在一块儿，却只有叹气，有数不清的烦恼。
说实话，我很不愿意在你面前承认，但是我知道，事实是如此的。我若是个君子，我就该面对这个结局。你若真是个君子，就该相信，男女之间也有单纯的友谊。我承认，我喜欢他，我也相信，今天我要与你争斗，我可以赢得轻而易举。那你又何必退缩呢？我走了，事情不就有了圆满的结局了吗？因为我知道，我不能给他幸福。要论输赢，我开始就输了。我输在时间上。与其给他短暂的快乐，最后换来一生的遗憾与痛苦，这个代价太大了。倒不如一开始什么都不要，也就不会有任何事情发生了。孟星魂，这是你个人的想法。或许明月心宁愿曾经拥有这段感情，也不想要生命里有遗憾。但是，我要他的生命过程是完整的，这才是我爱他的方式。我的生命过程曾经是那么的残破不堪，我不要他跟我一样。我希望他老了以后，回想起每件事，不是叹气，取而代之的是微笑。你认为我能做得到？我认为只有你能做得到。凭什么？凭你爱明月心，也凭明月心愿意跟你，这一切便已足够了。武功废了又怎么样？至少你的心不残，人还在。若能守候一生，也是爱人的一种方式，更是难能可贵。你今天来的目的究竟是为了什么？为了明月心。从你受伤之后，我就再没见他笑过。我不想再看到他郁郁寡欢的神情。如果你心中还有一丝的不服气，若还有想赢我的心态，我告诉你，想胜过我，轻而易举。只要明月心笑了，你便是赢了。若你就这么逃走了，那我会一辈子瞧不起你，因为你还没有跟我斗，就已经被我吓跑了。孟清魂，你真让我刮目相看。今日一席话，你让我感觉到，你才是真正的君子。在你面前，我输了。若你真的视我为君子，那我们就来个君子协定。今天的一席话，是我们俩之间的秘密，而明月心也就交给你了。这是一个生命随时会结束的人对你唯一的请求，你不愿答应吗？我答应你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师姐，你干嘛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？每天把自己关在房里，你是想闷死啊？我宁可把自己闷死，也比出去丢人现眼的好。现在可好，整个风沙渡的人都在传论我和叶开的事情，你要我怎么见人呢？当然是光明正大的去见人了。人家叶大哥是有诚意来给你解决问题的，你又何必躲着人家呢？解决？怎么解决啊？既然生米已经煮成熟饭了，那就成亲喽。你在开什么玩笑？哎，来吧，哥，来。这样不行的。哎，爹5年不想见我。那怎么被人拒绝2次你就退缩了？哥，你也太没用了。没问题啊，我替你撑腰啊。哎，这样可不好啊。哎，没问题，绝对没问题啊。不许开！你要是敢开门，那我就永远不回来了。千万不要啊，师姐，你不要这样嘛。哎，小飞，还是别吵人家了吧。那怎么行啊？我可做不出这临阵逃脱的事儿来啊！哎呀喂，原来你们2个在这儿啊！我告诉你们，傅红雪回来了啊！傅兄来了。傅大哥。对呀，走。走。哎，哥，走。你。师姐。
傅大哥人呢？在外面。傅大哥真的来了吗？你以为真的是我使的伎俩让你开的门吗？还真是的，我就是再笨，那也不会用傅红雪的名字呀。唉，咱们俩这么辛苦想尽办法，还是抵不过一个傅公子呀。唉，看来我师姐真的无药可救了。什么？你是说明月心他不见了？他没来风沙渡找过你吗？哎，都怪我，我怎么忽略了他呀？不关你的事，是我把他气走的。你？我原本不想拖累他，我只希望他早早的离开我。可现在想想，是我错了。你能这么想就好了。你知道吗？我有的时候真是羡慕你啊，有一个像明月心这么好的姑娘，愿意跟着你。我真希望受伤的人是我。我真是后悔啊！我怎么可以这样伤害他？我真的不知道你们俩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不过我相信明月心姑娘是个明理的人，你好好跟她解释道个歉，她气过之后不会放在心上的。不过我现在只担心她会上哪儿去呢？哎，她会不会到那个叫什么流星那儿？不可能，流星今天来找过我。什么？若不是他的话，我想我很可能已经回大漠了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说来话长啊，改日再跟你说吧。哦，对了，其他人都还好吗？哦，都还好，只是什么？彩蝶居少了。啊？什么？这么大的事情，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？我想，你自己的事都忙不过来，不好再烦你。再说，人都安然无恙，现在都住在风沙渡里。蝶舞姑娘也在，你要不要去看她？我想，改天吧。今天还是先找到明月心才是重要的。好，我待会儿和小飞一块儿去，一有消息我立刻告诉你。好吧。我怎么会在这里？哦，昨天晚上我就睡在这儿了。流星，流星，一觉醒来，又是新的一天。希望昨天的谈话对你有帮助，快点回去吧，否则父兄会担心的。流星，你真了解我，我什么都没跟你说，你却什么都懂。哎，小飞，你到那边去找，一有消息就通知父兄。知道了。蝶舞，你别总躲着我，每次找你找不到，要不就是你不作声，我知道，我并没有怪你啊，我只是想好好的想一想。蝶舞，关于那件事情，我很抱歉。别说了，我也有错。不管怎么说，我要对这件事情负起一定的责任。你想怎么负责？你若不嫌弃我想娶你为妻。我现在是无权无势，但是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振作起来的。你愿意娶我，你知道
我曾经是那么的爱傅红雪。那是你的过去，我不想去想。而且，谁又没有过去呢？要认真算来，我的过去还真是一本烂账。你要听吗？我现在就告诉你。别说了，你这么的包容我，能找到你这样的人，我又夫复何求呢？爹我，你答应我了。人呢？他该不会是走了吧？凤红雪，明月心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我还以为你真的走了呢。明月心，我想明白了，过去都是我不对，我不该这么对你，知道吗？发现你走了之后，我是多么的不甘心，多么的不情愿。我发誓，以后我再也不会放弃我自己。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好好对你的，相信我吧。真的？真的。那好，我们两个人就忘记以前的不快，重新开始吧。明月心，你一定要跟傅红雪好好活下去，这样也才能弥补我对你们的愧疚。哎，这人多的时候啊，嫌吵；这人都走光了，又觉得不对劲儿了。老板娘，你也太寂寞了。我觉得应该找个伴儿了。找伴儿？我什么时候闲下来过了？只可惜没找着。这找着的呢，又被别人给抢跑了。哎，真不知道这天下的男人都跑到哪儿去了，是不是都死光了？老板娘，你面前就有一个，你没瞧见？哪呢？就是我呀，我，你看，你呀，你就给我省省吧你！你这个德行啊，根本就不是我喜欢的样儿。你就是给老娘倒洗脚水，老娘还嫌你碍事儿呢。那我总比那些抛弃你的人强吧？喂，我可不许你背地里说他的坏话啊！就算他再怎么不好，也是我当年精挑细选选出来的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你是没看见当年他那英姿焕发的模样，那可真是帅气十足啊！要什么样就有什么样，棒着呢。我当年嫁给他的时候啊，不知道有多少个女人要去上吊了。哎，小葫芦，你眼睛怎么了？进沙子了？哎呀，我能坐下吗？坐啊。小葫芦，快拿酒来！不喝酒，不喝酒。哦，哎，是不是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？我想趁清醒的时候，跟你多说上几句话。我对不住你，我本以为当年弃你于不顾，对你是好的，现在才发现我是大错特错了。自从见到傅红雪跟明月心的样子，我终于明白了，我当年自私、固执，不但折磨自己，还连累到你。我没有尽到一个好丈夫的本分，让
让你吃了这么多苦，我真的很抱歉。你能原谅我吗？我要不原谅你，还能去给你送饭，给你通风报信吗？我现在变成这样，那你还肯要我？那要看你怎么做了，还要看你怎么表现。这个叫做破镜重圆了。以后老板娘就不用抱着我乱喊乱叫了。哎，看你跟父兄一和好，整个人就生龙活虎起来了。乱讲，我才不是这样呢。你不要否认，在这之前你成为部长的样子，简直就像天塌下来一样。真有这么明显啊？当然了，哎，从我认识你的时候，你想什么，心情是什么，全写在你的脸上。哎，想不知道都不行啊。哎，那你说我脸上写的什么？你现在脸上只写着3个字。哪3个字？傅红雪。我是很记挂着他。怎么样？我没说错吧？感情的事情呢，真是很微妙。如果不是经历了这么多的事情，我都没有想到我会如此依赖傅红雪。你是说你依赖傅红雪？这些日子以来，我已经习惯了傅红雪在我身边的那种感觉。我从来没有想到过失去她我会怎么办。可是她一直都想赶我走，到那个时候我才体会到她对我有多重要。不知道什么时候，她也有这种感觉。你在说些什么？没什么。你说中原一点红对傅红雪的伤很感兴趣，所以要你带她来看傅红雪。不止如此，中原一点红久闻父兄大名，他早就想来会会他了。中原一点红见多识广，那你说他是否知道如何解傅红雪身上的毒呢？银香毒，前辈果然不同一般。我尚未说出病症，您就看出病因了。那，你真没看清那个凶手是谁？如果我真的知道是谁的话，我也就不会困坐抽城了。这个伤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复杂。是啊，失传10多年的毒，重新出现在江湖，而且没有人知道如何解法。这个伤病的确是很复杂，不过我只要有美酒相伴，再复杂的事情也就变得很简单了。来，前辈，我敬您一杯。好你个傅红雪，就冲你这份豪气，你这个朋友我交定了。来，干一杯。不过关于你的伤，你也不要太担心，因为既然你把我引出来找凶手，我可不会随你的愿，真的一个人埋头捉凶手。我一定要治好你的病，让你跟我一起追查凶手。前辈，万辈万分感谢，只要我的伤好起来，吉凶的事我一定奉陪。是你？我不是叫你别再出现在我面前吗？我有话想问你。我不想跟你说话。你不想跟我说话，那这件事可就麻烦了。有什么麻烦？因为你不跟我说话，我只好委屈你留在大街上。你想想，如果青龙会的龙头站在大街上跟一个男人大眼瞪小眼，一定会引来很多老百姓围观吧？你到底想问什么？我要问你的是，跟傅红雪受伤有关。
中原一点红，你要查杀上官博的凶手，又要问傅红雪受伤的事，你也未免太管闲事了吧？傅红雪的事我本来没有兴趣，可是看到她的毒伤，我发现我不能不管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你不会不知道，她中的是银香毒。银香毒是我们太原剑派的独门绝技，当年师父传授的人除了我还有你。现在银香毒重新出现，除了你，我再也想不到任何人会使用这种毒。照你这么说，不是你就是我。哼，我倒也有一种想法，我怎么知道是不是你潜入大牢杀害傅红雪，故意嫁祸于我？哼，你听我说，盼盼，你真的一点都没变，还是和以前一样，那么善于攻心计。你才没变，你还是跟以前一样，喜欢把罪名加在我的身上。我是这样的人吗？你不但如此，你还是不负责任、不识大体、固执执着的人。盼盼，你在翻这些陈年旧账又有什么意思呢？就算我们当年有些什么不快，也都是10多年前的事了，也早该过去了。过去？知道这么多年来我是怎么苦过来的吗？你当然可以轻松地说过去了。好，就算这么多年你过得不好，可是现在你也当上了青龙会的龙头，完成了你多年的心愿，难道你还有什么不满足的？我当然不满足。自从你离开师门那时候起，我的人生就已经被撕成碎片，再也不完整了。说这句话的应该是我。虽然当时练剑的时候是我拖累了你，可是毁了我人生的明明是你。哼，你还想诬陷我？我来找你不是来吵架的，因为说实在的，我也幸好有那么一段惨痛的经验，我才会痛下决心专心练剑，所以我能有今天，那还得感谢你。哼，你感谢我，我却恨得想杀了你。盼盼，你的脾气怎么变得这么暴躁无情啊？你不要叫我盼盼，我已经早不是当年那个对你百依百顺的盼盼了。而且我还告诉你，你最好尽快离开长安，不要再让我见到你。没有查到杀害上官博的凶手以及银香毒的事，我是不会走的。中原一点红，如果你再介入我青龙会的事，休怪我对你不客气。你是不是对我隐瞒了什么？你滚！就算你不说，我也一定会查出来的。哼！师兄，我们再练。好，嘿，师兄，哼，我不练了。哎，师兄，不要紧的，只要我们多练几次，就会有默契的。默契？要不是你只顾自己出手，不会有这些问题的。我只顾自己出手？难道不是吗？这些日子以来都是以你为主，我为辅，你先出手，我就得配合你。这种练法已经完全违背了师傅的初衷。你的意思是我打乱了你的练剑？既然我们谈开了，我就不妨直说，这样练下去，我没法练。你怎么不问我为什么这么做？你这么做还会有什么原因？武林大会就要召开了，可我们练剑的时间却越来越少。即使在练剑时，你也是心不在焉的。我只好勤加苦练，甚至在我们练剑时先出招。我这么做就是为了刺激你，希望你不要再输给我。我不需要你这样对我。
练武时间，重精而不重多，这样练下去平白浪费体力罢了。可是你以前不是这个样子的，你可以花1年的时间，只是为了练拔剑这个动作。练武这么多年，想法当然会有改变了。我看，让你改变想法，恐怕不是因为多年练武，而是因为孟采衣。你胡说什么？师兄，我知道你喜欢他，我留不住你的心，我不会怨你，我只希望你熬过这一阶段，专心练剑，不要让师父伤心。练不练剑是我自己的事情，我自己的事情我自己会处理，用不着你啰嗦。好，手呢？这样，后面抬高。对，就这样。我们再练一会儿吧。我不练了。不练了？你不是说练个简单的剑法好防身用吗？可是只怕剑法没练成，我就……才艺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你也知道，我以前不太出门的，可是现在每天都不见我的人影。我爹娘……你爹娘怎么了？他们起了疑心，昨晚他们来逼问我，是不是有意中人了？那你怎么说的？我当然是找借口搪塞过去了。可是我怕以后就不能经常出来跟你见面。不行，这怎么可以？要不然我们去找你的爹娘，把咱们的事说清楚。万万不可！我出生书香世家，我爹最讨厌习武之人。你若出现，他一定会更生气的。可是，如果我每天看不到你，我一定会发疯的。我又何尝不是同样的心情呢？哎呀，小姐啊！福叔，小姐老爷夫人都在找你，你赶快跟我回去吧。他们知道我在这里吗？老爷并不知道，我是偷偷跑出来的。你赶快跟我回去吧。啊，才艺，我和你一起回去。你不要冲动，没什么事儿的，我会再想办法来看你的。哎呀，小姐，你快跟我走吧。师傅，你师兄呢？师兄他猎山鸡去了，一会儿就回来的。你们的剑法练得如何了？一切都在按照进度进行。胡说！如果你们每日苦练的话，绝对不可能挡不住师傅这一剑。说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徒儿资质愚钝，悟性又不够，因此无法渗透太元剑法的精髓。我知道这不是你的过错，早就有人跟我说过，你师兄练剑心不在焉，而且时常不见人影，是不是有这么一回事啊？师兄他自由惯了，因此把他留在九华山。他的确有点心浮气躁，不过他并没有耽误练剑的事儿。就因为你这么袒护你的师兄，他才越来越嚣张。听说他总是私自外出约会一个姑娘，这事儿是不是真的？那个人是我们小时候的玩伴，没想到也来佛山避暑。师兄只是常找他去叙叙旧而已。潘曼，你究竟想骗师傅，还是想骗你自己啊？你明明知道你师兄已经变心了。不会的，他不会的，他只是一时鬼迷心窍。鬼迷心窍也好，情不自禁也好，他违反了师命，我就绝饶不了他。师傅，潘潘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师傅，师兄是你最钟爱的徒弟，也是这次太原剑派在武林夺魁的希望。潘潘人微言轻，不过请求师傅在做决定之前一定要三思啊！没有什么好三思的。中原一点红，你还记得师傅送你们到华山之前说的话吗？弟子记得。我要你专心练剑，你不但不听，居然还去招惹其他姑娘。照你现在这个状况，去参加武林大会，只能给我们太原剑派丢脸。我只是喜欢上一位姑娘而已，有什么不对啊？你居然敢顶嘴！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从今以后，我不想再看到你，你滚吧！
师傅，你要把我逐出师门？师傅，这万万不可，万万不可！没什么可不可的。众人一点红，滚！师傅，师兄，师兄，师兄，你听我说，师傅现在正在气头上，只要你回去跟他道个歉，他一定会原谅你的。你不要假惺惺了。如果要不是你去通报，师傅也不会赶到这里来。师兄，好了，现在我被逐出师门了，你成了他唯一的得意弟子，这下你该高兴了吧？你以为你的事是我告诉师傅的？不是你还有谁？我知道，我现在说什么你都不会相信，我也不想多做解释，我只想求你先冷静下来，去跟师傅道个歉，只有这样我们还有机会参加武林大会。我没有办法和一个出卖我的人一起练武，你要参加武林大会，你一个人去吧。师兄，你真的是为了孟彩衣，宁愿放弃扬名武林的机会？哼，你是在妒忌孟彩衣呀！我告诉你，就算你想尽一切办法，也无法拆散我和孟彩衣。师兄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可是我一定要和你们小姐说话。哎，小姐跟老爷夫人已经回家乡去了，你呀，赶快走吧。有我在这儿，她不会离开的。你也未免太自作多情了。你以为你是谁呀？我们小姐呀，早就许配给长安的大户人家了，这会儿她正赶去成亲呢。你想想，人家怎么能看上你呀？不可能。不信呐？不信进去瞧瞧。他竟然真的走了。好了，你退下吧。叫你退下，你听见没有？怎么了？不开心？星魂，我穿着禁卫的衣服在青龙会出出进进，竟然没有人怀疑我的身份。看来以后想来看你，就不用偷偷摸摸了。你为什么突然跑来？那天你不告而别，我又不知道你什么时候会再来看我，我有点担心，因此想过来看看你。我们还是暂时不要见面吧。暂时？暂时指多长时间呢？我也不知道，不过我会主动去望星楼找你的。这次不能见面的原因是什么？有人不死心，还是在追查上官博的死因。我想最好还是避一避吧。那个在查的人是谁？当初那么多人在查，你依然跟我碰面，为什么这次你这么忌讳这个人？倒不是忌讳，只是我好不容易当上龙头，凡事还是谨慎些好。我知道你是特意跑来看我的，但我却说暂时不要见面，很伤你的心。可是这也是迫不得已。放心吧，我会顾全大局的。出来吧！又是你，看来我们是真的有缘分，果然又碰面了。哼，第一次偶然相逢是缘分，这一次你是故意跟着我，恐怕跟缘分没什么关系了吧？哼，你这样说就错了。如果不是有缘分的话，
我们怎么会都跟青龙会的龙头有关系呢？也许你真的认识青龙会的龙头，但我可是高攀不上这位武林至尊呐。你不用再掩饰了，我中原一点红在江湖上闯荡数十年，洞察能力一向和我的剑法一样的准。哼，这一次你是看走眼了。哼，你老实说，你和高玉涵究竟是什么关系？哼，你猜想我们是什么关系，我们就是什么关系。嗯。你究竟是高玉涵的徒弟，还是太原剑派大师梅二的徒弟？我说过，我什么人的徒弟也不是，我是个普通老百姓。你的剑法是谁传给你的？那你的剑法又是谁教给你的呢？我现在在问你问题。你跟青龙会的龙头究竟是什么关系呢？这不用你管。哎，你不回答我的问题，却要我回答你，这不是很不公平吗？年轻人，你最好老实回答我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手上这把剑是很没有耐性的。嗯，你手中这把剑的确是把好剑。看来你真不想说，我这把剑已经没有耐性等下去了。嘿，你为什么不出招？我为什么要出招呢？你不出招是因为你怕我证实你使的是太原剑派的剑法。哼，一个人要是想胡说呀，就是草绳也可以说成是一条毒蛇。你师父究竟是谁？唉，看来我为了活命，只好说了。哎，师父，你来了。嘿，这小子这么年轻就这么狡诈，将来绝对是个问题。这边已经查不出什么了，只好从傅红雪这边着手了。叶兄，你曾经在青龙会待过，可知道高玉涵的过去？我只知道他刚进青龙会时身无分文，而且怯生生的，不爱说话，也不爱跟人打交道，只是埋起头来做事。哦，最奇怪的是，他似乎对男人没什么兴趣。虽然追求他的人一大堆，可是高玉涵总是一脸冰霜。哼，不知有多少武林中人吃过他的闭门羹。难道他是吃过什么男人的亏吗？这就没有人知道了。高玉涵做事十分小心，有关他的一切都是个谜。你可知道高玉涵有没有收过徒弟？我认识他这么多年了，从来没有听说过这件事情啊。前辈，你打听高玉涵的底细，我想知道您到底有什么用意啊？其实这也没什么，只是因为当时软禁傅红雪的人是他，我怀疑这件事跟他有关，因此想多了解他这个人。傅大哥，师兄，没事了，我已经护住了他的心脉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傅大哥，你究竟给他吃了些什么？我看他体质冰寒，因此给他吃了暖身的药。糟了，银香毒最怕的就是跟燥热的药相遇，只要遇到那种药，它的毒性就会运行得更快，而且不出3天，银香毒蔓延至全身，只怕傅红雪的命就要保不住了。什么？我本来是想救傅红雪的，没想到却害了她。前辈，那我该怎么办呢？前辈，银香毒失传已有10多年了，别说很多人不知道这种毒，更别提与银香毒相克之事了。没错，你不但一眼看出傅红雪中的毒，而且刚刚一席话，胜过了我这个学医数十年之久的人。难不成前辈，您真知道如何解银香毒吗？我不知道如何解，不过我可以指引你们去找一位懂得解银香毒的人。是谁？我先声明，我不能保证你们一定能找到他，就算找到他，我也不能保证他是不是愿意给你们解药。那前辈，我如果报出了您的名号，那对方会不会赏脸呢？他有可能会赏脸救人，也可能会翻脸杀人。过来说，要不要去求解药，你们自己斟酌吧。